好，我兔哥今天又搂一耙子哈。咱今天得到大缺山哈，搁这个铁北路，卧龙家园的楼底上哈，你看这一个哈，路北里三步草，然后啥川味小炒，非遗砂锅菜哈。这个哈，还加上一个热干面店，然后2个店哈，这个店缺山现场直接逮。那个热干面店是拉咱租个酒货5号仓过来哈，大家看他视频的时候，直接逮来都哈。来，首先这家伙哈，你看这射灯这一直多哈，像这家都5万一个哈。来进来，先看一个新的哈，2021年的都是美德的，然后120的大空调哈，这个咱直接给它干到3900哈，这个3900看了吧？120的5匹的哈，平帘子还是9块9一溜哈。来进来，摄影师。这一个哈到雪山来啊，发财的赖主可不，是直接不要毛的哈。这一个空调，看120的新的，本正的21年的哈，咱直接都是3900哈。像这就是桌子哈，这桌子直接都是54哈。然后这小凳子新买哈，也是给它堆成一个15哈。像这家伙直接都是。这2个这家不要毛的哈，像这小凳子3块钱一个，10万3哈，然后这玩意儿也是嘎嘎新哈，也是给它9块9哈。这一个桌子看见了没？一个转盘，再一个玻璃，这一套哈，也是给它得50哈。像这扇子谁想要了也是不要毛的哈。来饮水机，这边还有一个饮水机的哈，饮水机直接给它堆成一个9.9，这个直接29.9哈。这边一个收音机哈，收音机直接都是99出来吧，99吧。这玩意儿是啥家伙呀？我靠，一个大汉堡的。对，这砂锅哈，我老板好像是从哪这四川发过来的，光是砂锅发7、8千块钱的，等于是不会炸，是听他说那儿啊。9块9，这小碗看下来呗，1万给你得2个哈。这一个是餐面柜，然后小的柜哈，这个直接150一个哈，150吧。这个柜子直接299一个吧哈，这个直接9.9哈。像是这家都2万一个哈，这个是啥家伙呀？这个不要毛的哈，这还不要毛的，这骰子，我靠，这摇骰子还是固定的嘛？你看。这个拿一碗也不要毛的，这个也不要毛的哈。然后进来看看来，像这架子哈，然后这架子直接都是30、40，然后它这砂锅，你看这砂锅，这砂锅用老板的话来说不会炸哈，人家可能燎了炸的哈，这直接都9.9哈。像这劲的直接都是也是给它堆成9.9，还有这劲的也是给它堆成9.9哈。汤桶店的直接99，这个直接39块9哈。来看这一个哈，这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 12眼罩哈，12眼罩这个直接给它得个599哈。这个等于是定做的，买时候在2000多的，2000多的也给它得个599哈。这个眼罩的直接199吧，199。来往这里边，像这家都是9块9哈，这个眼罩子也199哈，这个蒙口罩也给它得个199哈。像这架子直接3眼水槽哈，3眼水槽直接给它得个120哈。这架子也是给它得个，像这盘子，这水碗水盘子呀，这家伙反正得1万一个吧哈。蒸箱看见了呗，蒸箱直接150哈。这个河台也是嘎嘎的新哈，直接给它堆成一个399一个哈。这个直接20吧哈，四门柜直接给它得个499一个哈。这个啥烧水壶哈，你看这个烧水壶它是挂墙上来哈，这下面不是一个这吗？一套哈，直接50。这个地托直接给它得个9块9一个哈。这上面的酱油处不要毛呀哈。你看它这砂锅还有一个杏的，咦我靠，这个砂锅行啊！这砂锅谁来的找了，放这不要毛的啊。然后这刀5块哈，这家伙直接9块9哈。还有这家伙打料的这东西，打料这个直接，然后9块9，这家直接是5块去求来哈，5块吧哈。现在咱上咱的金雀路，然后去看那个饭店哈。
好，咱现在到咱金雀路这一个店了哈，安晨记热干面哈，这个店等会儿大家看到视频的时候，所有东西全部拉咱的诸葛酒窝5号仓库来哈，也是非常新哈，开的叫有年8百哈，来进来，皮纹帘子还是9.9一溜哈。填评论区给我这要这个高凳子，哟呵，这个凳子咋管转呀这？也是这都管转哈，像凳子直接给它堆成一个19块9一个哈，像这凳子直接也是15一个哈。它的灯箱你看做的性能还是圆角的哈，这个39块9，这个也是给它39块9。来介绍个新东西，扬智的72的1级节能的，2025年哈，这个3匹的空调哈，买时候应该是4000多哈，咱直接都是2500哈，这个空调2500。性能跟新的没啥区别哈，这个柜子是风冷的哈，直接给它怼个399一个哈，这个直接54哈，这就是监控哈，全部是50万一个哈，这小监控，这也是扫码了之后可以直接连接的哈，这桌子直接99一个哈，你看，电按摩多百位，你看19块9，我靠，这个饮水机是不动的，饮水机是防冻的。去哪里来？这还有一个大半秒大电按摩的，直接29块9哈，像这家直接9块9。消毒柜跟新的一样，你看新木消毒柜直接299一个哈。还有一个收银系统的哈，你看带着小黄，带着打印机，它带2个，它做外卖主要是。还有一个这家伙，这是个啥家伙呀？这是个。这是个啥呀？这电磁炉吗？这个是不研究它嘞。这个直接给它怼成个199一个哈，像这架子，还有一个合台的哈，来，咦，我靠，它这秤咋那些人？像这家都9块9一个哈，你看3个人9块9，这个小电磁炉直接给它怼个150一个哈，这个直接不要毛嘞，直接送的，这个直接29块9。像这家伙直接也是9块9一个，这个架子直接3尺吧哈，合台依然是399哈，这个直接50哈，这还有一个冰柜的哈，这个冰柜直接给它怼个499一个哈，这个直接也是给它怼成一个50哈，还有一个2勺水池的哈，2勺水池直接80，这啥玩意儿啊？这家直接怼3块钱一个，10块钱仨哈。油炸炉新买哈，这个油炸炉跟新的一样，直接80哈，这个直接30，这个直接99，这个直接50，这个烟灶的直接给它怼个199一个哈，199吧。这还有一个碗柜的哈，这个碗柜直接给它怼个199一个哈，跟新的一样。这上面这个直接19块9。这个烟灶的是带2个风机的哈，带2个风机，买时候可能1000把块钱哈，1000多。这个灯箱新的哈，这个灯箱直接199，还有一个大电按摩的哈，直接49.9，汤桶直接99啊。今天是2月28号最后一天哈，大家看到视频的时候，所有东西全部拉咱诸葛酒窝5号仓库来哈，缺山那一个现场直接怼啊。